那个档案先下载，并且解压缩，所以你可以在下载里面找到这一个，应该有了哈。第二的话呢，我的有两种做法，第一个是，如果你不用那个就是 DIR 哈，不用那个啊，像 Always 点 Work 的话，那你可以直接用什么？我以前常用的方法就是游标先点上面一下，打个 CMD。那以前呢，最早会有 DOS 模式，所以这个 DOS 啊，底下你其实可以下一个指令。指令的话就下一个 DIR，打一个 DIR。DIR 意思就是把目录帮我列出来。不过我 DIR 我不要，那这个画面有点类似像这样。那如果说我今天 DIR 啊，我希望怎么样？斜线 B 的话是列出清单，那我可以怎么样把这个列出清单斜线 B 哈，再空一格，再打一个什么？打一个大于，大于是输出。输出到目录底下空一个 DIR，比如说我要输出成一个 TXT 的话，哎，特别注意哦，你这个方法哈，就可以帮我把目录底下的档名帮我输出成一个文字档，你这个还蛮好用的，OK，简单又好用，Enter，好，这个时候的话呢，你可以看到哈，特别要这个不要打错哦，它这边就个 DIR，哎，有没有？它会帮我列出这个清单。那当然，我们刚刚有学过嘛，你可以透过什么 F 等于 open 它，open 它之后的话呢，当然避开第一个，这个不要，这些都我的档25个，那我可以透过它怎么样，一个一个帮我开档，一个帮我合并，一个帮我输出就 OK 了。所以第一个哦，先在DOS 底下先输入那个 DIR，哎，所以特别注意，接下来 open 它，然后呢用 realize。realize 特别重要，因为这个档案里面哈，它基本上呢就是一行一行，有没有？realize，哎，这边第一个嘛，避开不要，从这个开始啊，realize，然后呢，我就从避开第一个，所以我这边用 in range 的方式，range 方式有没有？哎，不能用 for 一区哦，不然的话会错哦，这个避开，这个不要，所以从一开始到最后一个为止，那做什么呢？其实非常简单。就是怎么样呢？把它开起来。所以呢，这边的话可能要串接路径，串接什么路径呢？哎，全省邮局这个路径。那我是放这边的哈。后面的话呢，第几个 list 里面的第几个，我们从一开始。所以它会第一个会先抓到三重，所以把这个三重的路径放在这边。那后面当然会有一个换行啦，我不要的话，其实你可以把这边后面加一个 strip，这个就是把后面的换行拿掉的意思。哦，特别重要，这个 strip 很重要。如果你要把后面东西拿掉的话，你就打一个 strip，然后刮胡哦。你后面或前面的东西，如果你有一个这个换行的话，你可以把它拿掉。哦，啊，这有点像 replace 啦，取代掉的意思啦。哦，不过取代其实在那边也可以哦。你打一个 replace，但 replace 要两个参数，这个只要一个参数哦。啊，再来的话呢，就是怎么样把这个路径再丢到这边来。F open 它嘛，用 R 的方式。哎，不过特别注意哦，这边哦，因为如果你这边有串接字串的话哦，你这边就不适合用小 R 咯。如果你有串接，它这个小 R 就失效了。那这怎么办？哎，只能乖乖的，全部都变两个，这样才会正确。然后开启它，并且用 F 点 read，read 我刚刚讲过嘛，全部读取，读到哪里呢？读到 C 里面。啊，再把它 write 出去，write 到哪里呢？哎，先跟他讲说，哎，帮我在这个根目底下建一个 o 点 txt，然后记得用 A 模式哦，append 模式，不然的话你用 w 它会盖过去，OK 哈、哦。然后呢，把这个 C 呢直接输出 write 出去。不过特别注意，后面请你一定要串一个换行。为什么要换行？因为你档案最后面它没有换行，那就少一个，变成说它串到后面去。哦，不然各位应该可以理解吧？如果这边我本来是没有加的哦，你不把它合并出去的话，那它就变成说，输出虽然会成功，不会有问题，可是会变成说你的三重串接完之后哈，下面这边这个有没有到下一个的那个中立的时候呢，它就会变成没有换行了，啊，就会变这种状况发生。那为避免这个错误的话，我们后面就串一个，帮它直接就串一个换行。然后最后跑完就合并完成了，就这样而已。OK，所以其实基本上这个有点像半自动的。第一个就是你要先产生 DIR，然后再一个一个把它合并输出，就这样而已。程式并不多，
但是呢，后面还有一个全自动的，其实全自动哈、哦，很简单，其实就透过一个什么呢？一个叫 always.work 啊，不过这个可能时间的关系，下一次来看好了哈，请各位先试着把这个先完，啊，这个其实云端上也有答案的，哦，我其实都云端上都有放，好，哦，来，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哈，试着把全省邮局资料哈，哦，做合并哈。哦